喺點都得，每一日都充滿新嘅挑戰。今次月津嘅精選過程，對我嚟講係一個非常認真，亦都非常有趣嘅體驗。我哋16位嘅外籍師傅都帶住各自靈感同飲食視覺出發。每個出品嘅背後都經過無數次試驗同調整，不斷完成每個細節，希望將最完美嘅食品帶俾客人。無論點樣創新同埋變化，每一道菜都必須保留粵菜嘅核心精神同埋文化價值。为了呈现我们全面的视角，每一道菜我们都会经过我们的行政总裁、各位经理、师傅以及特別的嘉賓的嚴格評審與篩選。接近30道提名菜式之中，每一道成功入選月津彩排，對我哋廚藝團隊嚟講係一份非常特別的肯定。我哋希望可以為食客帶嚟難忘嘅用餐體驗，一段只屬於點都得嘅獨特記憶。